女人只是咳嗽一下，脖子就掉了，紧接着她就扭动着长脖，盯上了角落的男孩，紧紧地追着他，实在是太恐怖了。害怕的赶紧看视频求得保护，那么他就不会伤害你。紧接着长脖子穿过男孩双腿，小手再一个收紧，直接就给他绊倒了。随后把男孩绑在屏风前，那闪烁的光芒和影子舌头的触碰，瞬间所有小格子都长满了眼睛，密密麻麻一大片，吓得男孩赶紧挣脱脖子束缚，打开大门就逃了出来。才冲刺1秒，那倒吊的墙面后出现了一张恐怖人脸，随意呼吸一口气，就差点吞掉男孩。哪知才停1秒，那口气就吐了出来，直接让脖子怪找不到北，把男孩给吹下了山。浑身疼痛的他也不敢停留，起来就往山下跑去，却直接撞到了红毛。在他的一番恐吓下，男孩直接掉进了水里。被救上来的他突然看到恐怖的脸，立马被吓到了外婆家，却又撞到红毛。看着如此怪异的两人，在他们的威胁下，同卓一起来到了山洞里，随后山神就走了出来，把大宝剑递给男孩。下一秒，在众人的鼓励下，他终于拔出了大宝剑，闪烁的雷电给男孩吓退。待他恢复正常后，洞顶的一阵震动，钻出了个大电钻，打开后怪物就跳了下来。在山神的一击下去，他们直接完完，只剩下了大 boss。随后他们就开展了上百回合的打斗，在偷溜上来的小机器人一绳索的帮助下，白发女一鞭子下去，随后他就被吊了起来。只见男孩快速拔出宝剑，开始了新的战斗。